就是这样子按着，然后这样子，对对对对对。然后拿出来之后，就其这里机台里面可以用水擦拭，可以用擦拭的。用擦的，就是把它擦用抹布还是什么把它擦干净。对，用擦的就好。对，擦干净就好。然后这里不能用水，就不能用水洗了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对。然后呢，这个要洗吗？你就整个泡到水。整个可以泡，这个整个可以整个泡水。整个冲水。整个冲水。不要用洗衣精。不要用洗碗巾。OK， 好，不用用洗碗巾。OK。对对对，不要用到洗碗巾。好，就是这个可以整个拿去洗。对。包括里面还有一些咖啡渣，这个可以洗掉，这样对不对？对，直接用冲的就好。好。然后像它旁边会有一些油脂啊，那些都不要用掉，因为那个是它咖啡的油脂，然后加上润滑的。哦。要去帮机器做润滑。反正就是用水冲就是了。对对对。用水去把它冲干净就好。这个的话，1个礼拜冲1次就好。那冲了之后要把它晾干吗？阴干。要阴干之后，放在阴凉处把它阴干就好。阴凉处阴干就可以放回去了，这样子。对。然后放回去怎么放？就这样放进去就好了嘛。对。就这样，所以它其实也没有卡榫嘛。就是它这样子把它推进去就好了。推进去就好。对对对。这样卡住了。可以。然后按，我要拿出来要怎么按？你再跟我讲。不用按。你是要拿出来。这里按键。对。好 ，OK， 原来是这样子，好。对。然后放进去卡住，这样就好。对，然后这个门就可以这样关起来。门关起来就好。然后把它那个水箱再放过来就好。再放回去这样子。对。然后记得那个要开始之前，这样放回去就好。它有一个轨道。好 ，OK。对，然后要开始之前呢，就是你要回去要使用之前，我们就是水箱加水，然后上面豆子的地方放满豆子就好了。豆子，然后你刚才说上面这里要旋转那个。那个的话要依照个人口感去做调整。就反正就是调颗粒的粗细的这样子。对，研磨粗细。好。然后这个的话是咖啡粉。这是咖啡粉，如果是粉状的，直接到那里就好。对，粉的话到这边，咖啡豆到这边。如果我怎么样选择？我要粉还是要豆呢？还是它都？基本上你买的咖啡机都会是买豆子，就不会买粉。就不会买粉。除非是放粉就放这里，然后咖啡豆就空着就是了这样子。对。好，这样我觉得，因为有些